我拿着。拿，没时间。我拿着。摁住那个红。我给同学们讲几句话。我们来得太晚了啊。总算来了，对不起，对不起，我们这有啊，你们不管怎么样啊，说我们批评我们啊，都是应该的啊。我这次呢，也不是请你们来原谅我们的啊，不是的，我只是说。现在同学们的身体啊，到了现在啊，已经是非常的虚弱了。你们都已经绝食了，现在就是第六天到第七天啊，九天到七天了，第六天，不能再这样下去了。这个绝食时间长了啊。这个身体会造成将来难以不伤的啊，损伤。这个有生命的危险，这个大家都知道啊。我说，我觉得我们现在唯一的啊，最重要的啊，就是赶快结束这个绝食，赶快结束绝食。同志们，我也知道。你们这个绝食啊，是要打倒你们啊，政府党为你们所提的问题，是满意的答复。不要接，不要同学，不要接。但是我觉得啊，要满意的答复，我们这个啊，这个对话的渠道啊，还是畅通的。有一些问题，它还是需要一个过程才能解决。有一些，比如你们说提到的性质这一类的问题，我觉得终究可以解决。终究我们可以取得一致的看法，但是什么事情你们也知道，情况都是很复杂的，需要有一个过程。你们不能够在已经绝食六天到七天，现在还是要坚持这一条，一定达到满意了才停止绝食，但是那个时候就晚了，没法不上了。你们还年轻啊，同学们啊，还年轻，来日方长，你们应该健康的活着，看到我们中国实现石化的那一天。你们不像我们就已经老了，无所谓。国家和这个啊，和你们的父母啊，把你们培养啊，抚育上大学不容易啊。现在19岁、18岁、20几岁就这样子啊，就这样子把生命牺牲掉啊。稍微理智的想一想啊。我今天不是来跟你们对话的，今天就是说叫同志们能不能啊理智一些。你们想想，现在已经到了是一个什么严重的情况。你们都知道，现在党和国家非常着急，整个社会可以说忧心如焚，整个北京都在议论你们这个事情。另外，你们也知道，北京的情况也不能再继续下去了。我们这个大个城市啊，又是首都啊，各方面现在严重的情况啊，一天一天在增加。同志们都是好意，为了我们国家好，但是这个事情发展下去，不能够控制。造成各方面的影响啊！你看，你交通运输、工作，这个是看病的等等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啊，没有啊，这个话吧也好了啊。
东子就是这么一个嫌疑。你们听到绝世，中国政府绝不会就这样子就把啊德华他们关起来了，绝不会。你们说提的那些问题，我们大家可以继续讨论。实质上不管怎么样讲吧，虽然满是满了一些了，实质上现在一些问题啊还在逐步的接近嘛，还在逐步的接近嘛。我今天就说这一些啊，主要是看望一下同志们，另外说一说我的心情啊，希望这个同志们冷静了想一想这个问题，冷静了想一想。还有这个组织这个啊绝食的同志们啊，你们冷静了想一想，这个事情不是啊，这个事情可不是在理智不理智的情况很难想清楚这个事啊。大家这么一股劲儿啊，年轻人呢、啊、我们都从年轻人过来过，我们也有过钱，我也过过鬼，我也知道当时那种情况，没有想好是怎么样，但是事后一想啊，首先你们要啊要冷静了想想今后的事。现在已经六天了七天了，真正要搞八天九天十天吗？我说有很多事情总是可以解决的，你们就是为了要等这一天，等能回答的你们满意这一天，你们也得早结束啊。谢谢同志们，就是看看大家啊。稍微让到天安门广场看望学生的还有中共中央书记处候补书记温家宝、国务院秘书长罗干。天安门广场上学生绝食请愿已进入第七天，很多同学身体已极度虚弱，昨天夜里和今天清晨不断有绝食昏倒的学生被医护人员送往医院救治。这是本台记者报道。